家好，我是韦恩。今天要为各位准备的是红牛积分战。那今天的主角呢，是来自墨西哥的选手乌兹哦，对上英国选手 Health。那双方呢，我不想讲文明，我只想讲这张地图离谱到靠腰。红牛杯的地图在这一次第七届中拥有11张的全新地图，那么其中呢有一张图叫做封城沙丘，它开局居然是长这样。这如果是直播的话，先帮我刷一排韦恩问号，就是或者是刷一排臭，这我不知道它制作者发生了什么事情。你们可以看到开局一批，他这边一片木都没有哦。啊，有啦有啦，就这些啦。他这边画面上是 1600, 哦，他这边画面上 1600, 红色这边我不一致。好，很快的来看一下这场的对决。哦，印加打斯拉夫。啊，中间呢这张红牛杯的图呢斑马非常多。不是，我跟你讲啊，红牛杯第一届到第七届我都有看，然后从第四届开始我的频道开始转播。那我可以说这个图呢是比上一次的红牛杯的红牛图还要来的粪，这是一个毫无疑问的粪图。哦，如果你试想你是一批，你进来然后打那个几百万的这个奖金的比赛时，哦，你是一批这个视角，你作何感想啊？不过开局呢我觉得墨西哥乌兹算是心态非常坚强哦。哦，老鹰加小弓直接按了直接打，然后开局这边是只有围墙。那斯拉夫他是一个马国哦，没办法在现在这边做伤害，不过他这边有起一个哨站，所以我觉得墨西哥选手乌兹呢他这边心态算是非常的值得大家去学习，有没有人的人呢，出身高低不同，但是心态要对，一批展现出人类的坚强啊，哦，乌兹这边令人很感动。哦，通常啦，一般玩家进来这个图，我是觉得喊鸡鸡比较快。哦，一般来说不会想要玩。哦，但是他居然打下去了，高度展现人类的意志力。好。那这边英国选手 Health 这里的话，他的主金是在前面，中间这边有这个算是尸体的地方，好像是不能撒田，非常残酷，封城沙丘。再带大家看一下哦，这边是完全不能撒田的哦。然后这张图可以围吗？我不知道。那一旦你这边牧区被针对，你是不是一批要死了？这个确定是选手与选手在公平竞争下可以玩的地图吗？要确定哦，要确哦，要确哦。但是看起来 Health 不知道这张图的特色。我来看一下，你看他不知道哎，所以红牛杯为什么要练习？地图的生成，十一张全新的地图，它可能都暗藏玄机。红色玩家不知道蓝色在这，以为跟他是对开，其实根本不是。哦，所以你说主播啊、赛评啊、分析师、教练啊，有没有在这种电竞游戏里面有它的重要性？那是当然有，那是当然有。哦，所以我自己也是很排斥别人说打不赢就
论单挑哦，论坛战哦，基本上我们像我们直播嘛，聊天室大家都是和平嘛。你不论有没有看世纪还是玩世纪强不强，你都可以讨论哦。基本上不会用什么哦，你行你上哦，然后或者是这种东西来比喻了哦，因为这款游戏呢也确实需要背后的军师。那二 P 现在是完全不知道啊。那斯拉夫其实你们也可以看到，他不能正常的重点，其实很不舒服。我这边要提一个文明，在这一张图会非常的可怜，可能是那个波兰人，没有地方可以撒田，你知道吗？没有地方啊。波兰如果假设你是一批，你要怎么种田，我也是不知道，你只能用进攻取代防守。后面拿的是这个是方块三。可是你硬生生这个牌局要打成是黑桃 S 的概念，其实这也是即时战略游戏里它非常深度的地方哦。策略现在一批就是好像后面是方块三，但是打的像是大老二。好，这边斯拉夫弩炮出来，斯拉夫的工程器有造价的减免。后面这边 health 有开大学，然后点弹道学对射。那硬加的话，这边也是打双工兵开。这个走位可以。弹道学这边有开的是二 P， 那一 P 也是有在走位，但是射不过哦。那三下弩炮第二台也过来了。那一批呢在这边做一个前置，然后这边有牧区嘛，二批这边还不知道哦。这个主金等一下要被打击，然后这边是副金，后面这里挖完之后呢，这两个金很重要啊。对图的理解真的是再说一次啊，需要一个一个剖开来分析。其实老实说，我原本也没有想过说在2021年兴趣做个世纪帝国，没想到会变成是好像是我网络上的一个专业。同时我也感谢世纪帝国，老实说，因为这款游戏真的太深了，深到你看每一个比赛我都要做一个讲解，甚至它的地图11张里每一张地图我都可以当成是题材来分析。那我相信世界上还是有一群人是很喜欢比如说下围棋象棋，然后营运，然后建造营舍之类的这种玩家人们，那这款游戏就很适合你来观看。那我可能在这个频道上面很像是一个什么设计师哦，来分析一下，来剖析一下这个地图怎么玩。你看像2P这样子，他完全没有 get 到这张图的重点，不过打了还是打。那顺带一提，这边的积分是不是一般的天梯积分哦？因为刚刚开局有说啊，这个是红牛积分赛，红牛积分赛。不过我们这边简称都天梯转播好了哦，都是其实也是都是 rank。好，那这边斯拉夫的话，后面骑个马厩，然后 2TC。他完全不知道那个一批的牧区在这里。然后在那边挖石头。然后一批也是很猛。这个石头他没看到。然后他挖这里了。我觉得没有玩世纪的朋友可能会觉得想要笑啊，两个人很菜，一点都不菜哦，一点都不菜哦。58顺打68，
拉夫这里的话，他那个滴滴是打高地啊，很危险。他这边是滴滴哦，所以我说这张图真的很搞，完全进攻图吧这个。现在斯拉夫绕出来了，然后他还是不知道牧区斯拉夫开在哪里。哎，这边有两台头车，三台头车，没有中，哎呀，霸包，这边没中，三台头车，工兵已经走出来了，中了，哇，気持ちいいですね，啊，叽叽，啊。这粪土吧，叽叽叽了。我想要收回我之前在更新的时候说的话。红牛杯的地图每一张都具有丰富的可看性。那这一张图呢，它的可看性呢有，就是来看选手被虐。哦，一批这边牧区开局居然在这里。后面这里不能撒田，也没有任何的木。二批对地图不熟，不知道一批的牧区在哪。然后呢，如果是马国的话，需要种田的话，他一定要往外面开，超级危险。除了高棉以外，其他的马国都觉得有点堪忧。哦，所以这张图到底是来拼理解，还是来拼靠散？哦，是就是进来，你要红方还是蓝方嘛？哦，是要拼靠散还是要拼什么？哦，接下来小维我呢都会继续做这个天梯转播或者是线上直播来为各位解析。哦，那对于这张地图有什么想法的观众朋友也记得在影片下方留言。那这期的转播呢就到这里告一段落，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